好，H3 如何编辑有效期？下面我们编辑有效期，点击打开，好，然后有一个新建，好，我们添加日期，好，OK，好，然后我们点击 OK，好，我们再添加一个日期，好，这个地方有一个偏移比如说我们偏移一年，好，我们点击 OK，这个地方是有一个年啊。Year, month, day, house，我们就比如说选择年，那么它就变了OK，我们点击 OK，好，我们把两个重起来。你看，它们就发生了一个变化，看到没？2019、2020就发生变化了。好，OK，这就是有效期的编法。